第108集，众人加快了速度，不多时就回到了李帆寺，一个个热得解开领口，不修边幅的山峰，两个太监提着一大桶茶来。定王殿下让太医院煮了消暑的药茶，让大人们多喝几碗。还是王爷体恤人呐。众人笑着上前倒茶，穆卓华也上前喝了两碗，长长地舒了口气，心中的燥热之意消退不少。众人一边喝茶一边说着，这次的接待工作可以说完成得十分圆满，估摸着能得到什么赏赐。正说着呢，嘉奖的旨意便下来了，左侍郎代为宣读此次朝廷颁布的奖赏，李帆寺诸人都奖励了半年的俸禄，接待团的奖励更多一些，而穆卓华得到了特别的优待。擢升李帆寺官镇穆卓华为镇六品主事。左侍郎说完，笑眯眯地看向穆卓华。还不赶紧谢恩？众人连声向穆卓华道贺。穆卓华还有些不敢置信，那日刘衍明明对他心存不满，竟然还是提了他的品级。现在要称穆主事了，真是年轻有为啊，现在你和沈惊鸿可是平级了。众人谈笑道。哎呀，不过这也是你应得的，这次你的辛苦大伙也都看在眼里，更别提你还狠狠地挫了耶律璟的威风，扬我国威了。穆卓华回过神来，拱手向众人道谢，从左侍郎手上接过了圣旨。左侍郎低声道，穆主是得此高升，可离不开王爷的提携呀。穆卓华明白，左侍郎这是在提醒自己要当面向定王表达谢意，便感激笑道，啊，下官明白，多谢大人点醒。左侍郎满意的点点头。王爷已经回府了，明日休沐，正好你可以亲自登门道谢。想到要单独面对刘衍，穆卓华就非常不自在，但刘衍不计前嫌地提拔了他，他若不亲自道谢也委实说不过去。穆卓华辗转了一夜，天快亮才睡着，第二天精神不振地对郭巨立说，我要去定王府一趟，亲自拜谢王爷的提拔。郭巨立面露担忧，小姐，你就这副萎靡不振的样子去啊？还有不带点什么礼品吗？上回去公主府，因为是闲时小聚，他便没有带太贵重的礼品，这次是拜谢刘衍的提拔，礼物太轻就不太合适了。穆卓华想了想，便出门买了方价值不菲的砚台，既显得贵重又不失风雅。待礼物打包好了，穆卓华只身来到定王府，门房听说穆卓华的身份和来意，立刻便跑进去禀告。不多时就有人来领着穆卓华进府。穆卓华与刘衍私下的接触虽多，却还是第一次踏入定王府的门槛。定王府院落极多，下人却不多，主人也只有定王一个。定京里的百姓都想着进定王府谋差事，只因定王府清静，差事清闲，主子也好伺候。穆卓华一路走来，竟是连婢女都没看到一个，倒是有几个四五十岁的壮硕仆妇。带路的侍从似乎是看出穆卓华的疑惑，笑着解释道，王爷喜欢清静，府中就没有请婢女了。穆卓华稍一想就明白了，怕是因为定王俊美温和，又未娶妻，婢女们便生出一些小心思，让定王不堪其扰，索性都辞退了，只找小厮侍从。结果外面又传出定王好男色的谣言来。穆卓华走了片刻，绕过了假山回廊，才来到刘衍的书房外。侍从上前禀告后，便领着穆卓华进了书房。穆卓华看了眼身后关上的房门，又转头看向前方背对着自己的刘衍。他深呼吸一口气，按耐下心头躁动不安的情绪，挤出一丝笑容，下官参见王爷。嗯，
有什么事吗？穆卓华堆着疏离客套地笑道，下官感激王爷提携之恩，不知道该如何回报，心想王爷喜好书法，又听说维新阁进了批极为珍贵的砚台，便买来一方献给王爷，还请王爷笑纳。穆卓华双手捧着包装精致的砚台，微微弓着腰，低下头，等待刘衍的回应。刘衍的脚步声缓缓来到他身前，穆卓华弓着腰，压低了脑袋，只看到刘衍的衣衫下摆随脚步微微晃动着，一股沉郁的伽罗香将他团团环住，但刘衍身上传递而来的威压却让他不由自主地屏住呼吸，心跳加速了起来。刘衍捏住了砚台一角，轻沈一声，低沉的声音说道，倒是让你破费了，属实不易。穆卓华松了手，干笑两声，啊，下官感激王爷，区区薄礼不成敬意。